脖子长小肉芽是健康警讯。三成因大不同，当心是一离癌体质警讯。你也有这样的困扰吗？某天照镜子的时候发现脖子突然长出一粒肉芽，虽然不痛不痒，但看起来实在有碍观瞻。而且网络更盛传脖子上常赘有是身体毒素累积，健康亮红灯的警讯的说法，实在令人担忧。但真是这么一回事吗？就让我们听听专业皮肤科医师怎么说。脖子长疙瘩有三原因，皮肤科医师教你一次看懂。究竟为什么脖子会长疙瘩？与人体健康又有何关联呢？皮肤科医师赵昭明表示，造成人体颈部皮肤出现小肉芽的原因，主要可分成下列三种，而根据成因的不同，所代表的意义和临床处理方式也有极大的差异。原因一，皮肤息肉。外观，这类皮肤息肉多出现在脖子、腋下等皮肤皱褶、松弛处，且外观呈现不规则状，会像悬挂的坠子般向外突出。成因，皮肤息肉又称纤维瘤或软纤维瘤，其形成原因主要和个人体质、肥胖、嗜吃甜食有关。处理方式建议采用雷射、电烧方式治疗，不过由于其成因和体质有关，即便就医治疗也有反复复发的可能。潜在健康问题，体质容易生成皮肤息肉的朋友，相对一般人来说，肠胃道、内脏器官等组织出现息肉产生奶化的风险往往也较高。因此建议民众一旦发现自己有皮肤息肉长不停的问题，应多留意自身健康，以预防癌症上身。原因二，皮肤角化增生。外观多呈现扁平状，且肉芽颜色以肤色、棕色、深咖啡为大宗。成因主要和颈项皮肤因过度摩擦或老化、淋巴循环不佳等因素造成角化过度增生有关。处理方式，想避免其反复出现，日常生活应尽量避免脖子周遭肌肤过度摩擦，建议可用雷射、电烧方式来治疗。原因三，扁平疣。外观
患部多会有轻微的凸起，且除了脖子以外，下巴、胸部等所有皮肤组织都有可能产生。成因，扁平疣是因为病毒感染所引起，因此如果没有妥善就医，用药控制，就有进一步向外扩散、转移以及传染给他人的可能性。处理方式，建议积极就医，寻求皮肤科医师协助，开立相关药膏、药物，以避免病毒转移。同时，也可适度评估有无采取冷冻治疗的必要。潜在健康问题，人体之所以容易遭受病毒感染，多少反映了免疫功能出现异常的问题，建议民众要多加重视，调整不当的生活、饮食习惯，以免后续健康问题找上门。处理不当问题多，告别景象小肉牙，别乱剪、乱扯。赵昭明医师提到，自己临床上常碰到不少民众长辈，为了避免脖子上的小疙瘩影响外貌，常会选择用剪刀、棉线捆绑，甚至烟烧等方式来处理。但值得注意的是，由于生长在脖子的息肉、扁平疣等皮肤纤维组织下，往往分布有大量的细小微血管。若贸然剪破、割断，恐有止血不易，增加伤口感染的疑虑。因此建议患者，如果真的很想将脖子上的小疙瘩除之而后快，最好还是寻求专业皮肤科医师的协助。评估疙瘩形成的原因、类型，再进一步选择合适的处理方式，譬如冷冻治疗、雷射等较有保障。皮肤科医师小丁宁。最后，赵昭明医师也提醒，减少脖子上频频长出疙瘩机会，最重要的就是尽可能养成少吃甜食、油炸食物的饮食习惯，并且少穿高领衣物，不乱抠脖子，以减少肌肤不必要的摩擦，同时做好正确防晒，降低紫外线对肌肤造成的老化伤害，就是有效预防的好方法。你也有这样的困扰吗？某天照镜子的时候，发现脖子突然长出一粒肉芽，虽然不痛不痒，但看起来实在有碍观瞻，而且网络更盛传脖子上常赘疣是身体毒素累积、健康亮红灯的警讯的说法，实在令人担忧。但真是这么一回事吗？就让我们听听专业皮肤科医师怎么说。脖子长疙瘩有三原因，皮肤科医师教你一次看懂。究竟为什么脖子会长疙瘩？与人体健康又有何关联呢？
皮肤科医师赵昭明表示，造成人体颈部皮肤出现小肉芽的原因，主要可分成下列三种，而根据成因的不同，所代表的意义和临床处理方式也有极大的差异。原因一，皮肤息肉。外观，这类皮肤息肉多出现在脖子、腋下等皮肤皱褶、松弛处，且外观呈现不规则状，会像悬挂的坠子般向外突出。成因，皮肤息肉又称纤维瘤或软纤维瘤，其形成原因主要和个人体质、肥胖、嗜吃甜食有关。处理方式，建议采用雷射、电烧方式治疗，不过由于其成因和体质有关，即便就医治疗，也有反复复发的可能。潜在健康问题，体质容易生成皮肤息肉的朋友，相对一般人来说，肠胃道、内脏器官等组织出现息肉，产生奶化的风险，往往也较高。因此，建议民众一旦发现自己有皮肤息肉、肠不停的问题，应多留意自身健康，以预防癌症上身。原因二，皮肤角化增生。外观多呈现扁平状，且肉芽颜色以肤色、棕色、深咖啡为大宗。成因主要和颈项皮肤因过度摩擦或老化、淋巴循环不佳等因素造成角化过度增生有关。处理方式，想避免其反复出现，日常生活应尽量避免脖子周遭肌肤过度摩擦，建议可用雷射、电烧方式来治疗。原因三，扁平疣。外观，患部多会有轻微的凸起，且除了脖子以外，下巴、胸部等所有皮肤组织都有可能产生。成因，扁平疣是因为病毒感染所引起，因此如果没有妥善就医，用药控制，就有进一步向外扩散、转移，以及传染给他人的可能性。处理方式，建议积极就医，寻求皮肤科医师协助，开立相关药膏、药物，以避免病毒转移。同时，也可适度评估有无采取冷冻治疗的必要。潜在健康问题，人体之所以容易遭受病毒感染，多少反映了免疫功能出现异常的问题。建议民众要多加重视，调整不当的生活、饮食习惯，以免后续健康问题找上门。处理不当问题多，告别颈项小肉芽，别乱剪、乱扯。赵昭明医师提到，自己临床上常碰到不少民众、长辈、
为了避免脖子上的小疙瘩影响外貌，常会选择用剪刀、棉线捆绑，甚至烟烧等方式来处理。但值得注意的是，由于生长在脖子的息肉、扁平疣等皮肤纤维组织下，往往分布有大量的细小微血管。若贸然剪破、割断，恐有止血不易，增加伤口感染的疑虑。因此建议患者，如果真的很想将脖子上的小疙瘩除之而后快，最好还是寻求专业皮肤科医师的协助。评估疙瘩形成的原因、类型，再进一步选择合适的处理方式，譬如冷冻治疗、雷射等较有保障。皮肤科医师小丁宁。最后，赵昭明医师也提醒，减少脖子上频频长出疙瘩机会，最重要的就是尽可能养成少吃甜食、油炸食物的饮食习惯，并且少穿高领衣物，不乱抠脖子，以减少肌肤不必要的摩擦，同时做好正确防晒，降低紫外线对肌肤造成的老化伤害，就是有效预防的好方法。